pas pourquoi, je le sens pas du tout. Allez.
好妹妹，里面凉快得很呐，休等你进来，与我一起双修了。元帅说笑，你若放下执念，我自然会选师傅放了。到时便可同修大道。哎，我可说不准。看来那老贼得了师兄的玩意儿，果然功力大涨，连你这冬天小官都被训得服服帖帖。不过听这动静。 下面是他。什么舍不得归不归的？刚刚闻到一股骚味，正味道好生亲切，忍不住敲锣迎接。师父惜你父亲，饶你，让你在浮屠塔底清修，既不识相，小西天的极乐之境，怕是与你无缘了。Oh mon dieu。 差不多了吧，模糊了正事，就当。喂，老弟，这么多年被封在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苦了你了。你放心，等靠岸了，我一定上去先砸了那小破庙，给你和蛇兄弟报仇。
我懂，这石头，活着死了，都不如变回石头疙瘩。你呀，哄长了许大年纪，耿耿咽咽的成何体统？哎呀，知道知道，哎呦，别哭了，老实在这候着，我去看看你那兄弟怎样了。